好，那接下来我就要来示范怎么使用美光机咯。那我刚刚呢，这样轻轻的由下往上慢慢滑上去，它就开机状态。我要关掉的话，就慢慢的往下，它就关机咯。好，那再一次，我现在开始使用第一次，先慢慢往上滑，动作不要太快哦。现在是待机状态，然后一定要搭配它的美光精华液哦，记得不能用别的品牌，不然的话没有效果的哦。一定要搭配这个美光精华液，然后挤出三滴，上中下。挤上去之后呢，先把它均匀的涂抹在脸上。额头，这是半边，半边就是需要三滴哦。记得用量一定要够，不然你没办法开机，或者是你用到一半它就会停了，因为它怕你过度的摩擦你的皮肤，所以呢，记得一定要用三滴满满的三滴精华液之后，现在呢要正式启动了，慢慢往上滑 ，zoom zoom 的声音，那就开始。所以不需要太快，慢慢的，慢慢的。然后呢，把这个瘦脸瘦脸推上去，消除我们的法令纹，淡化法令纹，缩小毛孔，缩小毛孔。然后提醒大家呢，不要太靠近眼睛哦。再来消除我们的抬头纹、川字纹，平滑我们的这个额头的部位。让我们额头平滑，然后可以淡这个痘疤，这边有个痘痘，痘疤淡痘疤。一点都不痛哦，而且非常非常的轻便好用，真的很方便，在家可以达到医美的效果哦。这就是现在呢最新的黑科技，这一台叫做 H-Lock Boost， 超厉害的，短短的两分钟，我现在半边脸只需要一分钟的时间，整张脸只需要两分钟就完成咯。而且呢可以达到类似医美脉冲光的效果，可以让你美白 Q 弹，然后呢用完之后我们就轻轻的把它拍打进去，按压进去，让它吸收这个美光精华液，那你会发现我们的皮肤由里到外的亮起来咯。而且呢你看，真的我苹果肌好饱满提升哦，超明显的。我现在持续用这半边脸呢，效果真的非常非常厉害，然后你看我的嘴巴已经整个歪上去，真的是歪了半边脸了，超厉害的。我真心推荐大家，真的不管男生女生，只要你希望可以能够达到年轻锁龄甚至逆龄的效果呢，都一定要拥有它哦，真的你用上一次你就爱上了。那如果你有兴趣要预购的话，赶快私讯给我，或者是你已经有美光机不知道怎么使用的话，也欢迎私讯我，我教你怎么用哦。谢谢收看，拜拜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。你看超厉害的耶，好明显哦 ，HR Boost 等着你哦。